前，柳诗诗现身机场前往米兰参加时装周，她身穿米色风衣搭配休闲牛仔裤，手拿大象灰大嘴包，脚踩小白鞋，清爽舒适的休闲造型和短发的诗诗相得益彰。日前，柳诗诗特地前往意大利南部的卡普里岛拍摄微电影《亲爱卡普里》。在地中海夏日的明媚风光里，柳诗诗踏上了一场浪漫而深刻的旅程。从目前曝光的照片来看，柳诗诗清新淡雅的个人风格和海上的自由浪漫相得益彰，美人美景让人美不胜收。该微电影中还曝光了五篇写给柳诗诗的情书，原来全部出自柳诗诗老公吴奇隆亲笔撰写。吴奇隆的甜言蜜语，爱记人生或酸或甜，蔚蓝岛屿时光不朽，我在这里，繁花斑斓如吻如抚，愿化辉光伴你芳华。第五封是不跳天涯不忘海角，从前未来你我心期。生活中的吴奇隆简洁率性，云淡风轻，没想到居然这么浪漫，还写出妻在柳诗诗心里这么肉麻的话，这秀恩爱的方式让人非常服气。柳诗诗看到老公吴奇隆的亲笔情书之后，脸上笑开了花。